靠着 ID 我有恐惧症，我有漫画男主恐惧症。只要这副肉身还活着，我的世界不会停止。这剪辑难道没发现他没怎么补刀？有点卡呀，还是有点卡。他只要 Q 一下，他后面全部跟着中。大量卡线，别让他卡。还好有金玉不倒，乱吹伤害。他守卫挺好的，把我 W 女。是是，我伤害好。你所有生命全。Double kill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打进击不能做行李。这冰刀减速啊，这个是真正的冰刀。他打不过的，而且我 E 的等级特别高，这样子，因为我带了那个能量球。小心，还有枪，看到去哪里？
想到 Q 到感觉有机会。现在好像被连续击杀之后很不值钱，他不能让你单人线一直亮，而且你嗓音起来之后可能很危险。第一任强行团队挺恶心的。A 都把你 A 死，所以我的塔是要死。A 爆炸果实可以触发吗？可以吧，好像应该可以，也算控制，应该是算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吓死了！哎，封你的！你们玩了什么屌？你们在玩什么？嗯，有点搞不懂你们在玩什么。哎呦，反方向跑了。今天是真的卡了，是不是要倒闭了？那么卡。安逸剑士是真的痛着暴击，我说实话，你这 A 下的暴击是真的顶不住。
267。要体同跑路，对我等级太高了。啊，是啦。魔鬼笑死了。兄弟们是否记得一个用大刀摸人的英雄？有一个英雄是用大刀砍人，三刀砍死人，是你吗？太倒霉了。减速增幅40%，夸张了，我操！咔嚓一下，确实。啊、哦！一刀顶进去，拿下了！我操，这个砍是真痛啊！我操，剑魔离不开暴击，好像也离不开拳。拿下，兄弟们，大家点波关注，冰川征服剑，亲。